大家好，我是美姨妈妈。秋天的昼夜温差大，孩子一不小心就着凉感冒了，还咳嗽流鼻涕。幸好奶奶教了我一个土方法，效果特别的好。做法和材料都非常的简单，效果却非常的好。下面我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，我们来准备一根带皮的白萝卜，把它彻底的清洗干净后，再来把它切成薄片。然后再改刀切成小丁，萝卜大的我们切3到4块，小一点的我们切5至6块就可以了。全部切好后，我们直接把它放入砂锅里。萝卜的根我们不要扔掉，也一同放进去。然后再来准备一根大葱，取葱白和葱根的部分，清洗干净后，把葱根先切下来，然后再把葱白切成葱花，切好后也放入砂锅里。准备一小块去皮的生姜，取3到4片，然后把它改刀切成丝，切好也一同放入砂锅里，加入1碗半的清水。如果宝宝比较小的，我们放1碗水就可以了。然后盖上盖子，大火烧开。水烧开后，我们转小火，再给它煮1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盖子，放入1块老冰糖，盖上盖子，再煮1分钟就可以了。如果家里没有老冰糖的，你可以选择不放，但千万不要放白糖来代替。汤煮好后，我们把它盛入碗里，量一下，4口就可以给宝宝喝了。宝宝只需要喝汤，食材就不用吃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用，请您点赞、收藏。我们下集见。